大家好，我是陈哥，我们今天继续愤怒小鸟2这款游戏。哎，哇，一开始就要抽这个财富塔吗？放弃吧，直接放弃啊！今天这个运气太差了，第2层就抽到了啊。今天的话还是一样，首先要去玩一下冒险关卡，然后看一下我们这个缤纷的群殴啊，是不是应该已经被淘汰了？我感觉应该是被淘汰了啊，我们上次的分数不高啊。好吧，主要还是冒险关卡啊。我们听说现在冒险关卡有几千关了啊，看一下我们能不能，能不能达到这个第几千关？真的假的？这个大黄鸟好像不太给力啊，歪了。有一种不祥的感觉。哦，还行啊。那边好像得靠史黛拉哎。带他，哎呀，这一关要不要重新来啊？我感觉你们小鸟有点多了啊。算了，我们再坚持一下，不能一开始就放弃。这一关才4个房间啊，房间数也不多，我们小鸟也还行的。就冲啊，冲呀，冲呀，冲呀！然后是第3个回合，这一关打这里吧。哇，这个，希望应该问题不大啊，感觉好像挺危险，其实问题不大，为啥呢？因为最后面也就只有1个房间了啊。然后这一关，然后那边来个冲击枪吧。OK 了啊。然后是376关。这一关我们首先看一下有几个房间啊，5个房间，推倒他。然后这里的话，倒不了吗？如果刚才那个也能倒就好了啊。大红鸟我舍不得用啊，我们用那个史黛拉吧。小黑的话肯定更舍不得用啊。然后这一关怎么这么复杂呢？就先把上面这个击倒吧。掉下来能不能触发这个陷阱啊？喷泉不是陷阱，没有办法啊。中，可以触发这个喷泉，喷！我感觉这里还是来个小黑吧。然后还有3个房间，我们小鸟还有7只，数量是很够的。这一关先把这个打下来。这样打啊，然后让这个掉下来，然后那边这可以啊。最后的话这里。这个优先肯定是打上面啊，打红鸟，从这个地方过去。
蹦蹦蹦蹦蹦，来滚下来，滚下来。哎，哎，可以，今天这2关都比较简单啊。这样的话，这一个回合我们肯定是过了。现在还没通关，也不好说过了啊。等一下过不去就尴尬了。哎呀，这怎么办？可以了啊！噔噔噔！好吧，这样的话，今天这2关我们已经完成了。这个高难关卡我们留着明天来。今天的话还有家族对战啊！哇塞，今天活动很多。看一下那个缤纷的全欧通关了没有啊？啊，不是晋级了没有？估计比较难啊！不要被淘汰啊！果然被淘汰了。他3600啊，3600万啊，被淘汰了很正常。昨天打出来的分数我就感觉有点低了啊！刚才如果那时候再让我们通关个1关就好了，分数就高了啊！好吧，然后是家族对战，开始。哎，我们又领先了啊！可以啊，最近家族对战多赢啊！哎呀，怎么是这个火山场景啊？我最讨厌这个火山场景了。这一关，然后这里我们要不要触发这个机关吧？大石头吐个出来。啊，可以啊，有大石头。哇，这就讨厌了！完了！啊，还得来个小黑鸟才行，保证能通关啊！不然的话，其他小鸟可能到不了那么远的地方。不是吧？过分了啊！小黑都炸不了你，这怎么办啊？我底下过去，啊，这一关，完了，我们今天的分数要创新低了。第一个回合用了这么多小鸟啊，想想都绝望啊！不是吧？行吧，先让这个机关吐出来先。然后这一关，推他。然后那边，哇，这个石头砸不到吗？哎呦！哎呀！那从这底下看一下能不能过去啊？那就触发这个机关唯一的希望了。你的分数太低了，我们。砰！哎呀，还没有大石头，完了。这应该是我们最近最低的一个分数啊，1400万。这个火山场景我们一直玩的就不好。
好丢脸啊，太丢脸了。明天还有机会啊，明天过来再打一打，也许分数就会高一点啊。然后把可以抽的抽一抽吧。哎呀，这个不要再给我看见了啊，又被淘汰了。我们好像从来没有拿过冠军啊，最好一次是那个，好像决赛都没进去过吧？最好一次是4强。哎呀，那看来我们的技术还有很大提升的空间呢。那行吧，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